但是大家很少合作。他是个有心人。做一名演员这是命，做一个不红的演员也是命，做一个被公认演技好而又不红的演员更加是命。家辉和我大家都是差不多时间出道的，是他的经历比较坎坷。我觉得一个演员如果经历很多坎坷的事，应该是一个很出色的演员。梁家辉呢，他导演潘家辉。潘家辉什么意思啊？我没听说过。我终于很明白我今晚为什么会得奖了，是因为我拍完了整部戏之后呢，我根本不知道导演在拍什么。大家不要以为我在臭他，其实我是赞扬他。对不起啊，怎么不演下去啊？都已经打了。你的脸，导演，你和他脸。不是不是，其实薛凯琪，你这巴掌打得很好，只不过辉哥呢，你的反应好像太夸张了。我们再来一次。已经来了七次了，还来？导演，我看他是来不了真的了。你换种拍法好不好？别用我来训练人。我轻一点。不是用不用力的问题。哎。你天分这么高，我真不知道怎么接你的招。徐开慧，你明天你说什么了，小子？你叫我什么？对不起啊，辉哥，对不起，辉哥，我叫潘家辉呀、啊，一点规矩也不懂。哎，辉哥，辉哥，场景没有你了，你可以走了。我现在就是走喽，我要走吗？坐过海车喽。难道你把我扔在这儿吗？你已经没位子了。没位子是你没用，安排的不好吗？制作助理，喂，如果你再拦着我，就是我跟你说对不起了啊。导演嚷嚷，关门啦，走吧走吧，老家伙。好吧，这部戏又是你做梅枝啊。梅姐的戏啊真是百看不厌，她演贤妻良母啊，就恨不得送个贞节牌坊给她。她演当母呢，我差一点想进她猪笼。老实说，老爸，你呢有没有啊泡过女明星啊？不，你可不准乱说啊。那时候的大老官，那白燕姐、万里姐啊，个个跟我们情如手足啊。老妈在这儿，你不敢说吗？好了好了，你们俩在这儿说吧啊，我没工夫理你们，我去厨房给你们盛碗汤。哎呀，你看你，惹你妈生气了吧？是你惹她的。我已经帮你把电费交了。哦，我明天给你钱，顺便去银行拿钱给你做家用。我们老两口在家用不了多少，留着自己用吧。嗯。还是多喝两口汤吧，厕所啊臭得要命。嗯，拿好东西，拿好东西啊，走快点啊，走快点。哎，大家注意啊，大家就位了啊。哎，有没有剧本？没有，今天没对白，坐这吧，坐这。这么多烟，这里拍鬼片了。辉哥嫂，哎，辉哥，不好意思，你好像没换好衣服。怎么才算换好衣服啊？请你指教一下。不是，我怕拍到脚。脚怎么了？做正舞要呈堂啊。有没剧本啊？有有有。又是一张破纸。你演导演好不好？总之一会儿呢，一开机呢，你就在这打字，人一说你就打字，但别出声，因为我们要收音，知道吗？记住了。别着急，古爷还早着呢，等大牌呢。早就知道了。不好意思啊。
哎，现在拍一张，好啊，丽姐，你对这套戏的收视率有没有信心？希望各位不好意思啊，丽姐可以拍了。好啊，谢谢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好，谢谢。方志强督察，在今年3月18日，你是不是第一个进入案发现场，也就是货仓的人？是。为什么你会向疑犯，也就是死者开枪？当时死者挟持着人质，情绪很激动，我担心他会伤害人质，所以决定向他开枪。当时是半夜12点钟，货仓里面又没有开灯，你就开枪，我觉得你才危害了人质的安全。那也得试一试啊。试一试？你根本就是故意杀疑犯，因为疑犯在05年一件抢劫案中误伤你太太，导致他全身瘫痪，所以你要给他报仇，是不是？不是。不是？你说谎，给假口供。肃静，肃静！哎，停停，先停一下。喂，不是跟你们说过吗？一说跟假口供的时候，就全都起哄嘛。你不起哄，法官怎么叫肃静啊？你想他们怎么样啊？你想他们干什么呀？如果你觉得你说几句话他们就会做反应了，才收你几十块，大哥会做当影帝了。哎，起哄，这里是法庭，起哄法官赶你出去了。起哄，你以为是衙门呢？衙门就可以要不要叫一声升堂啊？还有啊，这里啊，陪审员要有大学程度，你找几个染金毛的，没错，金毛也能上大学。哎呀，这是要了命啊！不好意思啊，我们马上换了。我说小姐，起来起来，你不要傻笑了啊！你记着打字用手，听用耳朵，不要老是回头看着我。嗯，你照顾了，不认识你的，还以为你有躁狂症呢。你也看见了，拍的不会拍，写的不会写，演的也不会演，我今天周处除三害啊。哼，像我们这些拍一天半天的就不要多事了。你不是多好，用对白说，我傻乎乎的坐在那儿，肃静肃静，不也一样？老实说，佳慧，做我们这一行啊，留不住人，也养不了人，你就干脆让他们自生自灭了，跟他们说话太费劲了啊。演的那么好，教教我，收我做徒弟好不好？